呼吸名医科普：儿童感冒及感冒后咳嗽与咳痰治疗药的选用。咳嗽或咳痰是儿童感冒、上呼吸道感染的常见症状。感冒染后咳嗽 （PIC） 是呼吸道感染的急性期症状消失后，咳嗽仍然迁延不愈，多表现为刺激性前咳或咳少量白色粘液痰，通常持续3至8周。以病毒感冒引起的咳嗽最为常见。迁延性感染性咳嗽常由肺炎支原体和肺炎衣原体或细菌，常为流感嗜血杆菌和肺炎链球菌引起，多见于婴幼儿及年老体弱者。镇咳药与驱痰药在儿童不同疾病该怎样选择呢？带大家了解一下。镇咳药与驱痰药分类。1. 镇咳药。剧烈咳嗽或伴有胸痛和高张性气胸的患儿，可给予镇咳药；多痰或肺淤血患儿忌用。2. 驱痰药。痰液较多的咳嗽以驱痰为主。镇咳药与驱痰药选用。1. 镇咳药。1. 普通感冒性咳嗽，可选单药或复方制剂，如第一代抗组胺药、鼻碱充血剂联合镇咳药组成的复方制剂。注意，相同成分的感冒药不要同时使用，同类别的感冒药不要同时使用，及不同复方制剂之间相同成分的或同类别的药不要同时使用。2. 感冒染后咳嗽。对于咳嗽明显者，建议选用复方甲氧那明或苏黄止咳胶囊。指南：不建议使用白3烯受体拮抗剂、孟鲁司特、吸入性糖皮质激素、布地奈德。3. 迁延性感染性咳嗽。大环内酯类、4环素类主要是于肺炎支原体和肺炎衣原体引起的迁延性感染性咳嗽。2. 驱痰药。1. 有痰咳不出，不会咳痰，可选粘液动力药，如氨溴索、溴己辛、桃金娘油。2. 痰粘稠，咳黄痰，可选愈创甘油醚，降低痰液粘稠度，使粘痰易于咳出。可能合并感染，可选缩甲斯坦，抑制肺炎链球菌对咽部上皮细胞的附着，间接发挥抗感染作用。氨溴索与抗生素合用，可增加其在肺组织中的浓度，缩短抗生素的使用时间，并减少使用量。3. 痰液粘稠，不易咳出，可选粘液溶解剂如溴己辛、氨溴索、